若世界停止战斗，是否还有强权阴谋？黑暗也化为乌有。若没有力量唤醒一切不孤争的自由，怎解开迷途的困兽？当人生风雨恩仇，追寻正道风雨同舟，这不会绝世的石油，踏遍神州棋逢对手，唯有提升是不变的追求。正义之光为天下苍生带来希望，我在那里看到了一个兔子玩偶，那个玩偶丝毫没有损坏。楚天，那里已经没有人了。都怪我没用。啊！臭小子可以啊，这么快就混成天风学院第一高手。侥幸罢了，我的实力还远远不够。哎，知道就好。不过你老爹我说话算话，现在就送你第二笔财产。等等，这顶帽子你拿回去吧，我不想继承什么财产，如果可以，我愿意一辈子当个普通人。儿子，你没事吧？我累了，想要休息。难道是我打开的方式不对？怎么又是你们？楚大班长早安。嗯，前几天是我有眼无珠得罪了楚大班长，这些是我们给您的赔礼。请楚大班长原谅。你们没吃错药吧？行，那我就收下了。不过我最近心情不太好，能拿几张放鞭炮玩吗？当然可以，这是您的东西，想怎么处置都行。拿高级符箓放鞭炮，这也太奢侈了吧。这里有五枚攻击符篆，五枚防御符篆。他攻击，你防御，开始吧。你怎么不敢？看来是这符篆有问题，那可就别怪我不原谅你们了。等等，班长，这样不好吧？你才刚当上学院第一高手，这样捉弄同学取乐，会惹大家非议的。放心，这可不是我惹事儿，你就等着看好戏吧。怎么不敢？你们再不动手，我可就要出手了。天，你给我等着！防御符，防御符！啊！啊！啊！哼，还敢
鹦鹉。楚天，我不会放过。老子数到三，还不赶紧滚！班长，你没事吧？肖老师回来后，你就很不对劲，他都跟你说了些什么？一些前尘往事罢了。我本来以为自己已经走出来了，可现在才发现，有些事情永远无法抹去，是我没用，连身边的人都保护不了。身边的人？我的一妹楚云，她如果还活着，应该和你一般大，可现在。都是因为我。班长，你已经很优秀了。可现在。你是高阶一班最好的班长，同学们都很感激你，就连我也是。宁宇，我想守护更多的人，你觉得我行吗？这个问题我也没有答案，但是班长，如果你不往前走，就是永远不行。或许我该回去一趟。老头，你在哪儿？快出来，我有话要说。我是不想继承财产吗？还找老子干嘛？我不是那个意思，爹。继承第二笔财产之前，我想先去趟梦幻乐园。梦幻乐园？那里都被烧成废墟了，你还回去干嘛？有些朋友还在那里，我想回去看看。我知道你想让我干什么。天风城我不是不想接，可只有彻底从梦幻乐园走出来，你才能配得上他。原来你都知道，好，不愧是我儿。这是静灵玉髓，可以净化一切怨念，带上它，好好送女朋友一程。谢谢爹。臭小子，终于舍得叫我爹了。还有个任务交给你，之前我在梦幻乐园丢了个扳指，顺便帮我找回来吧。这是方位图，一路当心。答应得这么爽快，我就知道没好事。我现在都继承百亿灵石了，导演快出来，给我把戏加到每集100分钟。道具，道具，快把那货手上的那张卡拿回来，下场戏还要用呢。